开始下一个阶段，下一个阶段是我相信也是非常精彩。下一个阶段是三个漫画家，我相信现场应该有非常多他们的粉丝。那但是在下一个阶段之前，我要特别介绍一位也是刚刚到场的委员。那这位委员呢，非常重要的原因是因为他是国民党党团的书记长，那个江启臣委员。而他呢，江启臣委员，而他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是，这个活动之所以可以促成四大党团跟我们一起合办，我这边要讲一个秘辛。最初我们一开始带着这份企划书，想说要去拜访四个党团的时候，我记得去找到民进党党团柯总召的时候，跟我们说：“啊，你问问看国民党肯不肯啊？不是我们肯就可以了。”那当下我们真的也是有点担心国民党，就是可能就是会对于这样的一个比较新的一个尝试，会可能以过去的一些我们自己的刻板印象，觉得稍微有点保守吧，可能还在想要怎么说服。我记得那个时候，我跟主席两个人真的是带着忐忑不安的心情走进江启臣委员办公室，但是没有想到，我一进去跟江启臣委员一讲完之后，江启臣委员二话不说，我们那个合作的备忘录刚拿出来，他就说：“那这个是要签名吗？”然后他就签了，签完之后才问：“我签完会怎么样吗？”对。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很不一样的事情。是我觉得从江委员身上，就是也可以看得出来，就是真的是有非常了解年轻人，也非常了解这些创新的活动。那真的这场活动在就是国民党委员，就是江启臣委员代表党团国民党党人签字之后，整个真的四大党团就成型的。真的这是非常难得的时候，真的也是这也是史上第一次。那所以因此，那我们是不是请就是江委员跟我们说几句话？谢谢。谢谢我们卧草的朋友哈，还有今天来参加这个国会松的各位好朋友，还有我们这是我们立院的这个委员同事哈，各位好朋友哈。真的很抱歉，本来我应该早上要来的，可是因为我昨天晚上才从英国回来啊，那所以早上赶不及，我就请我们维州兄来帮我啊。那下午呢，我跟我们主办人会讲说，我可以来跟大家致个意啊，因为各位知道现在外面也很热闹啦，所以5点钟啊，我们有一些陈请啊，可能必须要接受啊。那我要讲的是说，其实刚才提到说我签那个东西，其实我不是说我不知道，而是说我签完之后到底我们这个要怎么样来做啊。然后他们开始跟我讲啊，因为国会开放透明这件事情啊，我在上一届当立委的时候啊，我其实就已经注意到，而且我也希望可以做。为什么哈？我跟各位报告哈，我觉得立法院过去以来的生态有一点对一些认真的委员并不公平啊。怎么说呢？我第一届来当立委，就是上一届第一年进来的时候，我发觉为什么每个人都拼那个签到哈，签那个前几名的啊？很简单，因为10点半以前媒体会在，10点半以后媒体都撤了，所以撤了以后啊，你讲什么啊，好像都上不了版面，也出现不了在媒体上面，民众也不晓得你在立法院干什么。所以其实那个待一整天的立委啊，甚至下午很用功在审查法案、审查预算的立委，老实讲，人民看不到，非常不公平。所以那些认真的立委，我必须讲，有一些都落选了，有一些都落选了。但是这样讲或许也不太100%公平，就是对于抢到镜头的，用尽各种方法抢到镜头的委员，是不是最好的委员？不一定，大家可以自己去评断。好，大家可以自己评断。所以我就觉得说，这个国会的开放啊，如果没有透过多种的管道让人民看到你所选出来的立委在立法院做哪些事情的话，其实我觉得并不完全公平，而且对我们的民主政治发展会走向一个非常偏差的路线啊。所以我在上一届就是去年12月的时候，我有提出这个找了一些委员哈，组了一个国会透明新连线，我们就是希望推动这个。那当时当然很多人会质疑说啊，你是为了选举才组，错了，选上之后我们继续做。所以这一会期一开始我们就提法案，
而且推包括国会频道，啊、哦，包括国会频道，包括媒，这个网络频道，甚至立法院的 APP 的大问题，还是我这位起我质询的时候，要求立法院秘书处在两个月内办公听会，找大家来评断说那个 APP 好不好用，那个花了好多钱做，可是完全很难用，啊、哦，所以这一会，就是上刚结束这一会起。立法院把这个做了一个 overview 之后，重新做新的这个 APP， 让大家来使用。我们无非就是希望这一点能够做到，某种程度上啊，比以前更好。因为只有透明化，才不会被污名化了。好、哦，因为过去的确有一些也坦白讲，外界不了解，所以会把立法院，比如说协商，政党协商，坦白讲，政党协商。你如果要认为它是不好的事情的话，它可能是在国会里面必要之恶了。但是这个必要之恶，如果让人民可以了解、可以看到，我觉得协商出来的结果，只要是对民众好的，那也不是一件坏事。再加上协商如果可以让议事更顺利，这个议事的结果是对人民有利的，是可以充分反映民意的，这样子的协商，我觉得也无妨，也是可以有助于我们民主的发展啊。所以这一点我必须讲，就是立法院有很多人民不了解的地方，所以借由开放透明让各位来了解，我觉得那是一件好事。因为你只有了解之后，你才知道说，第一个你所选的立委他在做什么，第二个你要选什么样子的立委，你有一个依据，第三个对这些被人民选来的在国会里面做事的这些委员们来讲也会更公平，好，也会更公平。所以我希望说在国会开放这件事情上面，能够国会跟人民大家一起来努力，所以我特别感谢卧草哈。那卧草之所以会吸引我的注意，是第一次我听到卧草的时候，我实在我不懂到底卧草代表什么意义。后来我去看了英文，我才知道哦 ，watch out， 哦，我就觉得这个翻译实在非常有创意啊。所以实际上我是在上一届我就有加入你们的那个 member， 可能你们不知道，好。那国民党里面，过去老是大家会认为说，保守的啦居多啦这些等等，但是我必须讲，国民党里面其实也有很多像我这样，我们想法是不太一样的哈。而且在新的世代，尤其是 information 的年代哈，我们这个 digital device 这么发达的年代啊，我想我的想法跟过去绝对会是不一样的。你光我看我身上戴的这个蓝牙耳机就知道，我觉得我们是不一样的 generation 了，所以必须做不一样的事情啊。那我再一次感谢卧草啊办这样的活动，然后能够在立法院里面让各位有机会进到这里面来，然后也感受一下在立院里面、在国会里面我们平常在活动这个空间的一种气氛啦哈。因为你只有参与之后，你才有立体感，有立体感之后，你在思考很多事情，我想也比较不会从单一面向来看。你可能会从很多不同的面向来看，我觉得某种程度上开放也是有助于彼此的沟通的哈。所以再一次感谢，希望我们今天的活动啊可以非常的成功，大家都可以收获满满哈。那未来我们可以透过很多的界面啊相互来认识、相互来沟通哈。再一次感谢大家，也祝福各位，谢谢。好，我们再次谢谢江启仁委员哦。那另外我也要特别跟大家再介绍，现场民进党陈曼丽委员真的是做成场，这真的是我们大家也给陈曼丽委员一个掌声好不好？就是很多委员有时候真的像看公听会的时候，可能就真的只能来一下就走，可是像陈曼丽委员这样子待整场，真的是很不容易。接下来就是我相信可能是现场很多粉丝很兴奋的时刻哦。很多可能很多现场，我相信都是慕着这三位漫画家而来。其中一位据说一直都不愿意在公开场合露脸，常常拍照的时候也都要用那种贴图贴掉的。大家知道是谁吗？大家是谁吗？纯阳，大家是谁？大家是谁？你知道吗 ？Nagi 对不对 ？Nagi。那我们现在是不是请三位漫画家，我们到台上好不好？来，请 Nagi 跟某某嘎嘎还有。纯阳，我们到台上，不要害羞，不要害羞。啊，为什么带了一只成人版小智啊？来来来，所以成人版小智也是漫画家嘛。来，我们请上座，请上座，在上面。
因为他们是图文画家，比较不善于言语，所以希望我可以那个跟那个奥运出场一样，当个带队的动作。好，但我没有要讲话，这是一个误会。那今天这一派我觉得一定非常的有趣，大家可能很少看过就三位漫画家的本人，本人如何，那也很少听过他们可能去亲口说出他们的一些创作上面的心路历程。大家应该都有在网络上面看过他们的图文作品吧，应该都有看过吧，这么小声好像没有，大家都有看过吧。好，那有没有很期待第一个，我们就请 Nagi 来说一下他的分享，他的故事好不好？大家说好不好？那一样，我们时间8分钟，那我们就到那个简报那边。大家好，我是 Nagi。我第一次用这么神奇的东西啊。好，那首先就是各位公民、各位公仆啊，大家好。那这次是那个卧草王希他非常就是再三的邀请我。我本来是非常不希望说就是在这种场合跟大家公开露面了、啊。回去大概不意外有人说，下一步要选立委啊。好，那。这边对，谢谢。对，没有关系啊，这出来就免不了要给大家拍啊。我自己也是很不想要，我自己是不习惯戴面具那种东西啊。那 OK， 那我们就今天就是分享我的创作的那个历程哦。那很多人会以为说哦，就是我画的那个大头像不像我本人啊，但。那这个东西我一直要跟新来的那个粉丝在解释哦，就是就本来的老粉丝他们就知道说，这是我早期画的一个肥宅的角色，对，他其实是我早期的一个主角，那我就是用这个主角当头像啊。后来新的粉丝就会一直以为说那是我本人啊，其实不是哦，那我都画些什么？我为什么画这些东西啊？其实跟大部分就是所谓的图文作家一样，我画的东西就是日常生活感受到的东西。那早期我在部落格时期画的，也就是跟一般大概会比较类似，像拜拜舅舅这样子风格，你说一些生活上的一些小趣味的嘲讽之类，但是。随着在职场上的经历哦，你慢慢的会觉得，身为一个创作者，一来是这些东西已经有很多人在画了，你会想要去挖掘一些不一样的东西，这是一点。那再来，在外面打拼的那几年，尤其是从中南部这样上来，在台北工作那几年，你对社会的变迁，你对整个产业环境的变化感受非常深。尤其是我相信有在职场有工作过一阵子的年轻人哦，应该都感受很深。就是从你一进入职场，你很战战兢兢，大家都贴你是标签，说啊你是草莓族啊，你们没有竞争力啊。那时候你完全没有怨言，你就是跟着加班，跟着这样做，一直做到后来。你的薪资没有成长，然后房价一直飙涨，那物价、油电都在涨，那你的钱越赚越薄，然后你睡在公司，按你三餐尽量去省，你一天吃2个便当，到后来变成说我只吃吐司泡奶粉，那体重瘦到剩50几公斤，然后你就看那些社会新闻上面一直在浪费公款的那些事情，然后。你为了你的理想，为你的梦想，哦，你去拿一些补助案啊，你好不容易申请到满额拿到150万，啊，你要做的东西要500万，好，比如说我是讲说我在业界我在做动画，做格拍动画的东西，那像这样的东西，你发现说你也非常辛苦的在职场在做这些东西，然后，但是你看到。
掌握纳税资源的那些单位，他们这样子挥金如土，你觉得说其实台湾有很多产业可以做得很好，但是却被这样子浪费掉啊。做了这样几年下来，你想要回，想说啊，存不到钱，回中南部算了。结果你就发现说，哎，那些炒房团他们也往中南部去发展，他比你先回乡。你本来想说啊，你要上台北赚，哎，要赚到钱买房子什么的。结果那些炒房团比你先回到你的故乡，把你的那什么，你台中七期啊什么都炒起来了。那回去一看就傻眼。我告诉你，这个身为一个在外面打拼的这个职场工作者，以前大家会听说、啊、人民的怒吼、人民的愤怒，你年纪轻的时候你不会感受到那是什么东西，但是这个时候你真的是发自内心的，你会觉得真的是很愤怒啊！就是你对整个环境、对整个时局、对政府的不满，那所以这些东西就变成你生活的事情，发现说，这些东西是怎么跟你的生活息息相关的去影响，然后媒体不去报这些重要的事情，媒体不去报这些应该报的事情，你每天在外面吃饭，尤其我们在台北，你在外面吃饭你看到的就那几台，我不要点出来、啊、他们会说啊，那是比较没有立场的那几台，结果发现就跟你在外面看到的东西是平行世界的，对啊，我经历过的开始观察政治的年代是从陈水扁上还在任的时候，我进入职场的时候是还在陈水扁末期的时候，那时候你每天看新闻在报红三军啊、围城啊，你上维基一查，哎，原来你后来才发现，哎，原来红三军官方的资料才一个月，可是你怎么觉得，哎，好像每天在街头。好像四年每天打开电视就看到陈水扁一样啊，你政党一轮替之后，你就发现哎、欸，以前那些什么苦民所苦啊什么的声音全部都没有了啊，人民的声音到哪里去了？所以就是这一段时间，我从2006年底在部落格实习经营，然后一直到职场工作，到后来2013年在脸书这样做。一直到2013年的时候，我才在，那个，哎、欸，是2014嘛，就是那个318学运，是不是？2014，对，到2014的时候，我才觉得说，对啊，那在媒体，在那个脸书图文这个平台，在创作有影响力去分享给大家看的人，大家没有人。愿意去碰这块，包含那些有影响力、有曝光度的艺人，他们不愿意去碰这块。你觉得你有些东西你应该要去讲，这些才是当下跟生活、跟你的未来有息息相关去影响的。哎、欸，是不是不小心就过了八分钟了？还有一分钟 ，OK， 好。对，这个是后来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他这张被检举掉了。公民好忙就是我当时画的一个很。蛮重要的一张图，它是我第一张分享破万的图。那它其实里面细节是不用看啦，它里面就是有不断的有很多新的东西一直冒出来，但是主流媒体不会去帮你追这些东西。以前你一打开电视就是讲扁案，然后你每天看，你那时候每天看，你一定算得算。大概40广告不算的话，一节新闻一个小时，40分钟讲阿扁，然后大概10分钟讲一些行车，那时候没有行车记录器，一些什么什么大陆那个什么什么大陆的新闻啊那种，然后最后十分钟再来回顾扁案总结，对啊，那这些东西很多你就不会再看到，对，那所以就是觉得说这些东西。总是要有人来做、啊、那很高兴说慢慢的有后来有很多伙伴，就是这条路其实你真的不会想要去走这个东西，谁不想要画快乐的东西，粉丝来跟你分享来跟你互动的时候都是讨论一些快乐的东西，但是有些真实的东西，人生就是像有些真实的东西它并不是完全是快乐的，它有一些痛苦，有一些挣扎，有一些抗争的东西你要去面对，那你也能够预知到说你跟一些利益
团体有冲突的时候，你去挡人财路的时候，你会遇到很多阻碍，你会遇到很多指控。那对啊，所以说比较你说遇到最大的困难是什么？其实画这些东西都还简单，那些收集资料是花比较多的时间。那以前的话，你去跟那些立场不同的人辩论，他们很有趣啊，会明明事实摆在眼前，他会说啊，你拿出证据啊，你说这个人贪污，他说那、你有证据吗？然后你当下讲不出东西，然后或者是说这个事情你认为是抹黑的，你说这是抹黑的，他说那你拿出证据啊，我觉得他就是贪污，那当下变得你哑口无言。所以花了很长时间，我就会去看各种，像以前也看2100啊，也看就是各种，我在台北都是看那个中天 TVBS 啊、东森啊，就是立场比较不同的那一方的新闻，看那些人他们接受到的资讯是什么，他们的观点是什么。所以其实我中间沉寂了好长一段时间，我其实是沉浸下来，我在观察说 ，OK， 这些立场跟我不同的人，他们到底接受到的资讯是什么。然后经过了两次政党轮替，你真的能够好好的消化，发现说 ，OK， 大家都说啊，对方大家都会说对方是双重标准啊，说对方就是都讲对方一样的话，那你自己可以沉浸下来，好好的观察。像现在已经第三次政党轮替了，那以前这些媒体怎么呈现这些东西，你到现场去看看，然后你回家看看新闻，看看跟你第一线去看到的东西是否有出入。对，那对啊，像这边这个问题，我就解答一下，说我遇到最多的质疑是什么？就是大家会说啊，你是网军啊。我相信其他两位，我顺便也可以帮其他两位回答，因为就很多人会跑出来说啊，你是网军啊，你拿民进党多少钱啊什么的，这我觉得非常有趣。一直到昨天，我的访客留言目前置顶的那篇都有，就是很有趣的那个，他说，他就说，你不要假了，你在以前就帮什么台独的部落格啊，什么画东西画很久了。我想说，为什么你会知道一些我都不知道的东西？我讲个很简单的，你要指控我是网军的话，你就随便拿出一个证据，你就拿出一个像今天外面有游行，那网络上随便一贴就是一堆乡民整理出来，什么南投发公文动员公务人员去那个，或者是发什么 LINE 上面的动员什么几百块几百块的，你说你有这种东西来说我是拿谁的钱来做什么事情的 ？OK， 你就贴出来，一篇都没有。然后他就说什么你以前的笔名不是 Nagi 啊，你以前化名成什么，你用别的化名去做别的那个网军的工作。我说，我从来从部落格出来，我就是用 Nagi。你要找到什么你觉得是我画的，你就贴出来，也没有啊，就是，对啊，反正大概就是这样，就是你会遇到一些很，当你成为别人的政敌的时候，即使像小灯泡的妈妈，这种出来意见不同的东西，你都能够，他都能够遇到一些你无法想象的低级的攻击。所以我觉得踏入这个东西啊，真的是你万般的无奈啊，就是谁愿意去踩这个东西？我的家人也会觉得说你，我家人也会觉得说，你上台不要小心啊，你不要被人家 combo day 啊什么的。但真正的都是这样想。好，对，好，那大概就到这边了。因为 Nagi 真的有很多话想跟大家说，我们先请 Nagi 先休息一下，好不好？我们先请，等一下还会有 Q&A， 那 Nagi 可以再来统一回复一下大家。OK， 好不好？那先请大家给 Nagi 一个掌声。那事实上，在那个这一次就是真的是邀 Nagi 跟 Momoga 还有春阳来之前的时候，我们不少其实都有对他们三位做一个访问，然后真的在访问过程中会发现到说，每一个漫画家他们都是有一些很特别的理由，或是像 Nagi 真的是他讲了一句话，让我那个时候也觉得很想落泪。他说他觉得那个时候在台北这样工作十年，就是很能感受到那种真的是基层那种心酸悲哀这样子。那驱使了他这样去开始这样走入一条不归路，这样真的是很难得的事情。然后我同时也要提先虽然还没到 Q&A， 但是要直问一个问题，可能是网军的问题。你知道是什么问题吗？有人
强烈质疑，为什么你要把你的那个 Nugget 画像画成那个样子，根本就在欺骗肥宅的心情，是不是想要为了要让别人去称赞你本人有点帅，因为刚直播已经大家都这样讲了。这个做法如果是这样想的话是很蠢的，因为你现在在骂线上说你帅的粉丝有点蠢吗？不是，我不是说这样子想的人是蠢，我是说如果我这样想的话我是很蠢的，因为大家会去，因为我本人就是长得就像人类这样子而已啊。人类跟黑猩猩的基因也都有 99% 是一样的啊，就是眼睛鼻子嘴巴这样啊。好了，我可能扯太远，我意思是说，我如果我故意制造这样的反差，让人家来称赞我很帅很帅，然后结果大家实际上看到就也不过如此嘛，那我不就反而其实是这个操作是会让自己会啊。Nugget 帅不帅？大家说 Nugget 帅不帅？好，大家不要这样，那个万安才刚走不久，好不好？这个。在人家面前，我真的刚蒋万委员在门口，事实上是很难离开，连我们的工作人员都沦陷，真的是。对啊，我都忍住了，很想要去跟他拍照。你都忍住了是不是？就是差点忍不住啊。好，那我们谢谢 Nugget， 那我们欢迎下一位某某嘎嘎。那某某嘎嘎真的，我在访他的过程中，我觉得一定要先讲一个，就是真的很特别，他的。爸妈也都是，其实都是从小都是深蓝，就是都会投国民党这样子。然后是什么原因开始让他会开始去思考说，好像很多事情跟他原本想的不一样。那这个真的是价值观有很大的改变啦，特别是现在就是积极在讲台独，特别是台独这件事情。那我们是不是请摩嘎一样八分钟好不好？好，那个因为前例有 Nagi， 所以我这次就直接先放。这是就是我的自画像，可是大家都会就擅自把小弯想成我，可是就我是这样子，对，那不是重点。好，下来，就是其实我刚开始为什么会接触到这一块，是因为就是两年前的3.18，然后我就去参加那个街头那些就是听很多那些演讲，那刚开始就只是对反服就是服贸跟货贸那些有一点了解，可是就是越想就是。这个问题一直深入想下去，然后又在网络上就是 Google 啊，或者找一些资料来看，就越看越觉得不对劲，好像问题不是只有这个东西而已。然后就一直想，就是深入进去之后就发现，哎，其实好像是台湾独立的问题。对，然后我就开始慢慢接触这一块，然后就好像天灵盖被打了一棒，然后就突然就好像哎，好像就是各种事物就突然清晰了，就是。知道这些之后，就看那些就是目前那个就是党国的那些讲，我立场很鲜明，所以我讲话也比较偏激一点，就比较激烈。对，那就是看到之后觉得，哎，跟我自己原本那些自己的价值观就是很大的冲突，所以我去参加完3.18之后，是对我来说是毁三观，就是世界崩解，然后什么都变不一样，然后重新再建构一次。那所以那一段时间我其实很痛苦，就是因为我们家我家是就是泛蓝的，就是。以前都投就是国民党那些人，然后就是跟我家里就很大的冲突，就是当然他们会不支持我去参加那个活动，然后再就是我价值观因为接受巨大的改变，那当然我跟我爸跟我家里就会很大的冲突，他们就会常我画这个时候常会被就是会被骂，我就边画后面骂我这样子，可是我就继续画没有理他们，可是后来就一直画，然后就后来就变成这样。那刚开始其实我画这个的时候是画同人漫画，因为我那时候我才大二吧，大二。然后我平常以前就有在，因为我是念艺术学校，然后我是画图的，那我是画动画的。然后我以前就有在画同人这一块。然后因为这个题材刚好就是跟那个有一个作品是 ABH， 就是国家拟人，拿来画这个很适合。而且我刚好就是我以前就有画，所以我就画得很开心。那刚开始只是画解服帽，就讲服帽的事情而已，有点像懒人包的感觉，就是把那些东西服帽那些东西，就是用简单画，然后白痴画，就是平面，就是图片变得就能简单尽量简单画，就是越简单越好，就是白画到不行这样。然后又想说，因为这件事情那个时候还好像刚开始起来吧，那个风气刚开始起来，就是把那些文言文讲成白话文，然后再配图，就是会。那个比较容易让大家理解，那时候我就开始做这件事情。那可是后来就出现了问题，因为他是同人画，同人的那个做，我是画同人，然后那时候一画就突然爆红，那后来问题就开始，如果自己画自己卖家的话还好，可是画爆红之后就出现那个后来的问题，就是争议。第一个争议就是因为
他这个原本作品的设定就是中国是就是男的，然后台湾是女的，那当然就会有那种性别的那个政治不正确的问题。对，那我就被质疑，然后我就被围剿。然后那时候因为其实我接触政治这一块也才那时候我才大二，那时候我等于是刚踏入像一片白纸一样，我就没有那么多就是没有那么多知觉。然后那时候其实刚开始被骂的时候有点不高兴，就说因为我是话越来越台独，所以你们是故意针对台独来讲。那像其他议题，像他们就会常说一句话，就是攻击文就常说一句话，就是说没有什么什么台独我不要，像比如说性平，没有性别平权的台独我不要，就是台独会被拿在那个一个很被放大镜看，就是比其他议题的门槛都还要高。你要像圣人一样完美，就是你发的东西就一定要完全政治正确，要不然你只要被人家挑到毛病，大家就会就是说那这台独我不要，就是你的原本理念都全部被打掉这样子。然后我觉得这个状况还蛮奇怪的，就像你譬如说看到就环境保育的那议题，他你不会说哦这个没有台独，他讲话还大陆的，就是他的立场并不是偏台湾，那我不要这个环保议题，好像其他议题不会有这种问题，可是台独会。只有台独、性平啊，然后我目前发现的性平、环境的，还有一些社会左派、右派那种争论，只要抹上台独，很容易就被他打枪。可是明明他的议题是可以分开讲的，对。可是讲到这個，我的意思我不是说不能够去检讨，就是你的理念有没有瑕疵。就是那时候我就反省很多，我觉得我仔细想之后，我就开始去查那些就是性别平权那些之类的那些议题的东西。后来我发现其实我真的有点做错，就是那时候我还有道歉，就是说我这样做其实不太，而且他又是同人，就是不是我自己的作品。那我就反省，我就说那好，那我就不要这样子，我这样一起讲了，就是同人的设定。可是我画同人是把它当原创来画，就是加很多自己的那个概念，跟原本作品完全不一样了。这也是很大的问题。然后后来我解决方法有什么？讲快一点，就是解决办法就是我直接全部砍掉重练。那时候我粉丝好像整场刚起来，才8000多个人吧。然后我砍掉重练，他们都全部就一片哀嚎，说你那些话那很喜欢，干嘛砍掉？可是我觉得这个事情，就是因为那时候刚开始，然后如果继续后来越做越大的话，如果这些瑕疵，我个人的那个理念的跟那个知识上的那个错误，如果没有改掉的话，后续问题越来越大，因为我越来越红了之后，就问题之后很难解决。那我就刚才长痛不如短痛，全部砍掉重练。我那时候就全部砍掉重练，设定全部重新设定，然后概念都全部自己全部重新就是想就是发展一套这样子。那就出现了，就是我之前就是比较红的作品，就是小弯系列。刚开始是以就是台湾本位漫画来讲这样，然后直接看图。然后就是这个作品的主要名称，就讲台湾主权问题的名字叫《美丽岛的秘密》。那主要分三个时期，从清国开始，清国日治跟中华民国时期。为什么从清国开始？很多人为什么不画之前的荷兰啊或正式时期？因为台湾主权有问题的开始是从清国开始。对，我的理解是这样子。那我就继续放图。那就是自选作品，就是这一篇是突然就是爆红的其中一张之一。那这边我自己很喜欢，就是退出联合国。那之前只要讲退出联合国，大家就会拿出一堆资料啊，什么条例啊，就讲一大堆。可是我就用一张图来讲清楚，就是我自己的那个逻辑表达。第一张图是 before， 就还没退出的时候，中国的位置是中国国民党在后面，就是那个角色是阿国。讲完走了应该没关系。阿国的造型是蒋中正的造型来画的，然后那个阿共就是共产党，就是毛泽东的造型，他们俩是对敌，所以故意用那个造型来画。那退出之前就是中国国民党的位置，他在中国位置上面，他就是刚才创始国之一。然后退出后，其实没有人退出联合国，是那个后面中国后面的那个执政，就是那个党换掉，变成阿共而已。中国从来没有退出联合国过。对，所以这是这个这是谎言之一，就是这个就是被我拆穿，那这个就爆红这样子。那这是刚开始画的时候比较挫一点，那后来进阶版的，这也是突然爆红。那可以讲一下我中国的设定，中国大家都说你这个妹子黄明，你画动漫，然后你又把日本画的超帅，像第一张有看日本很帅，日本怎么画那么帅啊？那可是重点我里面的概念是全部的人都是帅哥跟美女，然后他的中国长相是我最喜欢的那种，就是霸道总裁风，那种是就是少女最会为之疯狂，
这讲就是常会有人骂我说，你的黄明都把日本画那么帅，中国都是很邪恶什么什么。我没有，他超帅的，你看他就是我完全喜欢的类型，然后就是高大，然后就是高富帅，然后白白的，然后头发就是，所以还有 Seto 这样，然后我就觉得他们很奇怪，他明也很帅，大家就只会狂骂日本，就看日本就暴走这样。我觉得不公平，对。然后我继续回到正传，就是他这篇这张图就是正港中国，中华民国。然后下一张，他们就是朝代轮替，中华民国变成中华人民共和国。再下一张，那些字你可以上网去看，那字有点小。然后再来是现在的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到底是台湾还是中国？可以看想一下历史，他的国父是中国人，然后首都是南京，他到底是台湾还是中国？那如果中华民国跟台湾是相通的话，那为什么现在我们就是硬要他？如果台湾的辨识度更高，不容易被搞错，那为什么不用台湾，就还是要用中华民国？这是很奇怪的事情，那可以继续想。所以现在我的解法就是，他是台湾，可是他套上中华民国衣服，那就是他的旧衣。你看到前面这张，那是他的旧衣，他的宪法，他的什么，他的以前制度都是套用在台湾，就台湾是台湾，不是中国。然后就是这样，我是这样画，然后再看中国朝代。清国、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那到底中华民国中国还是台湾？这点这张被狂转到爆这样子，然后就以中国角度来看，就觉得我的前朝在隔壁的小岛上啊，那到底就是通常前就是新继任的朝代会取代前就是继承前面朝代的东西，那中国为什么会一直想要就是并吞台湾？好像就看出来为什么，因为它是它的前朝。就跟像譬如说，如果现在如果是讲用明清好了，如果民国的势力还没灭掉，像郑氏这样子，那清国照历史来看，他是不是会一定肯定会把它想办法把它吞掉？所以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关系就是这样子，这是我的解释。那我图就是这样呈现。那现在就是问题来了，他们两个都是自己自称中国，那台湾是已经觉得自己是中国，所以常常就讲跟正港中国抢中国的位置，那就是现在国际上的问题嘛。只有一个中国原则，这两个中国应该是平行，应该是不同时空，就是连续的概念，它不是同一个时间该存在的中国，可是他们就突然都同时存在，那他们就会抢那个位置。那当然就是一定打架，就是吵架嘛，到底谁还是正统中国？那当然大家知道中国就是大的那一个，不是现在这个岛。那就是衍生出后来很多问题，退出联合国啊什么，对，然后中华民国。我们就是会常常会哭闹说，都中国都霸凌我们，可是有没有想过，其实是我们去占他的名位，中华民国。你明明可以当台湾不当，可是你硬要当中华民国，那当然被正港中国找麻烦啊。这是我画的东西，上面我没讲话，没那么严肃，它上面的那个对白都很白痴，可以上网去看。其实它很可爱，没有那么严肃。然后就是这样子，如果我理解。目前国际上台湾就是这样子，穿着中国的中华民国衣服，然后人家说我是台湾，不是中国，可是你又穿着他的衣服，然后你又要抢他的位置，那中国当然找你麻烦了，不知道你找谁，你想冒充我对吧？真的就是这样，因为中国只要大家承认中华民国，大家就不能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所以中华人民共和国才会一直找中华民国麻烦，这是一定的，肯定的。然后再进阶版，好，我们再进阶版，等一下。好，再呈现好不好？好 ，OK 好。那我们先给摩嘎一个掌声。谢谢。就是我早上以为我已经很厉害，可以霸占主席还蛮久了，但是刚刚两位都比我更厉害，可以霸占更久这样。那刚刚其实那个摩嘎就是那个也呈现了非常多，有很多真的是有很多想法想跟大家讲，然后也看到也让大家看到说，怎么样把他那些复杂的议题用漫画的方式来呈现，我觉得这件事情非常了不起。那不过我觉得刚刚其实大家有 catch 到最重要的重点，大家有 catch 到刚刚摩摩刚刚发表的内容当中最重要的重点是什么吗？就是他公开他的真友啊，他公开他的真友条件啊，就是那种霸道的总裁高富帅。大家没有 catch 到这重点吗？我 catch 到的重点是这个啦，哈，所以应该是我们可能这个荧幕可以在下面可以就打一个，就是有没有真有条件，需要吗？应该不用。那我们就看，我们下一位就是纯阳，纯阳的话真的是在警消这个议题上面，其实很不容易，尤其是就是警消这个议题，大家都说会关心，可是其实真的推动起来，甚至连在警消内部都很多的声音，不同的声音。那纯阳他怎么样去努力，甚至还到国外去取材，真的是非常厉害。那我们请纯阳好不好？一样8分钟。
你好，大家好，我是晨阳与奇怪生物的绘师林欣，然后目前也任卧草的美编，大家应该都有看过我的作品这样子。然后我今天想要，因为我的作品在网络上或者是出版品，大家都应该已经经历过，那我就讲一些我为什么会选择这个议题好了。我跟刚刚其实也算是，哎，像声音够哈。我跟哥哥其实也算是318的觉醒公民啦，所谓的觉醒公民。然后，为什么会想要让我做议题，是因为主要是因为324那天晚上，就我也在现场，然后我也看到，就是那个震爆行为。然后那时候我记得我是在黑夜上面狂奔，叫大家快点回去，因为我知道警察要打了，可是没有人要听，然后。我就回去，然后看着那些画面、新闻画面啊，叭叭叭，大家都知道，那天几乎没什么人可以睡得安好。我的那时候我的想法很简单，就是我想要阻止这件事情再次发生。可是因为只是一个普通的学生还在读书，我到底能够做些什么，然后来改变这些事情这样子。后来我就在想，经过我们去国外取材。我们有拜访了英国消防工会，那当然那是都是今年发生的事情。我终于能够很清楚地说出一个结论，就是全世界的政府都是混蛋，就是没有一个政府它是值得被完全信任的。我觉得最好的根本方式就是提升人民本身的人权意识，或者还有工作公权的意识。就像这次的最近的华航工会，还有。那个罢工成功叫什么？反正最近公权意识都还蛮抬头的，我觉得这才是解决根本意识最重要的问题。你要愿意为自己抗争，甚至连今天在外面的军工教游行，我其实也是支持的，因为你要学会一件事情，你自己的权益就是要你自己来争。我们想要努力的去改变一件事情，去修法，去让他们能够。真正的能够在法律上让自己能够去为自己争取权益，这是警察，所以我们需要帮警察组工会。然后在发生9.17之后，我也帮消防做还蛮多事情。然后后面有一题问题，好，反正这些作品其实都看过了啦。然后我们其实也积极的，因为关于法修法这件事情，我们需要非常多的内部体制内的力量，所以我们会非常积极的跟政治人物合作。当然，我们也找到我第一次曝光就是被蔡英文总统强迫曝光，不然其实我也跟 Nagi 一样是非常不愿意的。但是为了作品，为了推我们想要推的东西，他是必须要这么做的。这些也基本上也是为了争取目光，争取媒体。我们想要知道到底漫画这个手法可以在媒体上面得到多大的注意力，让我们有了够多的媒体目光还有人品的支持之后，我们才能够有效的去推动我们想要做的议题。没了，好吧。然后刚刚好像有一题是最遗憾就是目前感觉最深刻的视频吧。就我们正在努力的修法，为了就是想要改善他们的工作环境，尤其是八一七炮死了这么多人之后，我们想要努力的增强装备还有补足人力。可是在我们什么都还来不及改变之前，就又发生新屋火灾，一次又走了6人。那时候其实应该算是我感觉最深刻的时候，因为我们其实已经在做一些人事法案的事情，可是修法速度它永远赶不上灾害发生的速度，就可能这些状况是最深刻的吧。而且你永远都要面对一些质疑的声音，因为你并不是这些族群的之一，大家会觉得，甚至有警察直接问我，你是不是之后要出来选，或者是你是不是政客？当然那些都不是，我们并不是为了选票才去拍片、才去画图、才去讨好民众。可是非常多人不能理解为什么要争取自己的权益，我觉得这个根本的观念还是最大的问题了。至于其他问题，我觉得前面两位就大概都回答过了，这样子。剩下的有问题的话，再问答时间有10分钟，谢谢。大家掌声鼓励那个纯阳帮前面两位节省时间，我们再次谢谢纯阳。好，
那就是截至目前刚刚看似乎大家都很客气，还是因为就是听就是漫画家讲的内容太深入，所以没有提问，没有现场有没有朋友网络还有网络上面有要提问的，然后我们等一下好不好，先等一下，然后现场我想想看，现场有线上，我看一下，线上有要提问的吗？线上有吗？那因为时间也有限，那我们先看看好不好，我们我先看一下现场有多少朋友要提问好不好，可以先举手一下吗？在这边是不是三位？是，那我们就先第一位好不好，第一位。我想问一点轻松的，就是想问淳阳，今年中秋节你打算送锦宵几盒凤梨酥？我已经跟朋友订了十盒，9月10号会送到，然后9月15号之前会寄出。那个他是我朋友，他在花莲种花那个凤梨田，所以保证是台湾制造，100%威力超强。这样 OK， 你只要问淳阳而已。好，那刚还有其他？那我们一样提问时间30秒，好不好？三位你好，你们之前经常话羞辱马英九总统的话，那昨天蔡英文总统讲说我可以讲话，你们不要提问，你们会因此而作话吗？目前我是没看到的。那再来就是摩摩刚刚你说支持台独，那你愿意为台独付出多少代价？如果国际不支持台独的话，台湾该怎么办？谢谢。好，那刚刚第一个问题听起来像是问三，就是对，似乎是问三位，就不只是画之前前总统马英九，那也可能想问说会不会画蔡英文嘛，对吧？好，第一个问题是这样，第二个问题是问嘎嘎，对不对？ OK， 那嘎嘎先回吗？好，第一个问题，蔡英文，我美丽岛秘密第三集会画，所以想要知道就去买。第三集就是现代的政治，而且他昨天才讲，今天我就在这边，哪有时间画？然后第二个问题，第五你怎么那个？我已经付出代价了。有啊。因为这是我该问的问题，这是我该解决的问题吗？好，就是我们针对，我们还是针对作画吧，我们针对创作的部分嘛。但是他，因为刚刚我听起来好像也是问说，嘎嘎付出什么代价？那嘎嘎有说已经付出代价了，那这样可以回答问题吗 ？OK， 那其他那你要不要补充一下？好像我在网络上是蛮常会遇到说。民进党或者是绿营哦，有出包，然后就马上会有那个网友会来问说，你要不要画这个议题？你要不要画那个议题？我是觉得大家不用急啊，因为其实真的要排在上面的东西很多，我的讯息里面也排得满满的，人家会叫我画这个画那个，像我昨天也画了一篇高雄市。那个请陈局要好好处理那个茄定湿地的问题啊。那接下来像赵那个赵峰洗钱这个这么大的东西，我可以画它，我可以画7篇都没有关系。我如果要比照那个扁案海角七亿模式的话，我应该要画个4年才对。那没有，我的意思是说有很多东西我是排着，但是就是。就大家不要太针对说 OK， 我举马那个对前政府的批判好了。我在陈水扁时代就已经开始做部落格，但是我到马英九第二任的第二年，我到2014年才真的出来开始讲他的一些问题。我觉得蔡英文新政府哦，我也不会说我绝对会比。对马政府还要严格，我不会给他到6年时间了。他如果真的一直与民意脱节的话，一定会去批判的。所以，
所以不用太对这个部分太敏感了。对，纯阳。哎，你刚刚说的是蔡英文昨天说的话吧？那你一定没有看过我之前就已经骂过他法家湾，还有一些那个一例一休的事情了，你根本就没有看啊。好。纯阳的意思就是说他之前就已经画过，可是你不能昨天。我有画过，只是你没有看到，所以你就拿来质疑我啊。好，现场朋友，现场朋友。好，各位，现场朋友，我们尊重一下台上讲者。我相信刚刚台上讲者应该都有回答到问题，大家说对不对？好，那这个问题应该都有回答到。那我相信，其实大家最喜欢质疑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是不是都是有基于特定立场的作画？其实刚刚 Nagi 在他讲的过程中，其实讲得很清楚，我觉得他也讲得非常久，就是说大家也会质疑说王军啊什么的。但其实就我们的平行而论观察，刚刚 Nagi 也举了例子，如果你说你在他说他是民进党王军，他就前几天就不会画高雄的那个问题了，对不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大家其实在现至少在台上都是。由议题出发，而不是说真的就是说因为有既定立场。我相信议题你在一个议题上面你会有一个议题的立场，但不代表你一定就是某个党派的立场或是某个阵营的立场。我觉得这个要分清楚。那其实相信刚刚三位的回答应该也都还蛮具体提到的。那那要补充吗？那有关于说是不是有特定立场或者是有哪一些利益哦，我想你以台面上的艺人那些来做比喻，来做推想，你就能够理解。如果你去投靠说绿营政府的好处比较多的话，或者是你去投靠一个宣扬台湾这个本土意识或台湾独立议题是比较吃香的话，那不会所有的艺人讲到这个议题就闪的闪躲的躲啊，大家不要计较那么多，大家不要分那么细等等的。那如果说这个议题是这么吃香，图文作家早就一窝蜂的来画了，那艺人早就一窝蜂的来表态了，不会是一个大家不愿意去碰的东西啊。那说有没有拿政党的这个经费哦？我在这边要很诚实的讲，我超希望可以接国民党的案子，我真的非常希望可以接到国民党的案子，希望在座如果有相关消息灵通的人士啊，或者是那个国民党的那个青年军哦，希望回去那个转达一下。我目前的粉丝人数是180,000，我平均一周的触及率大概有五十万以上，以广告效益来说是非常高的哦。对，希望说2018可以接到国民党的这个案子，我个人是非常乐意，只要理念谈得来，那个内容我是觉得 OK 的，我不违背自己良心的，我很乐意来做这些这个养活自己的动作，谢谢。等一下，那个伙人，我们也有在找立法委员支持，如果你们认识 KNT 立委愿意支持警消组工会，那欢迎介绍给我们，都会一一去拜访，谢谢。好不好？那个就是讲到那个支持，我也非常希望非常多人支持，有多人来支持我，因为我刚刚说到那个代价，我代价就是业配接超少，因为我立场太偏激太激烈，所以没什么业配。你就看我的网络上面，我的粉丝大概5万多吧，可是我的东西就是业配真的非常的可怜，我现在就是每天都在想说要怎么样交业配，这是我的代价。对，谢谢。我补充一下，就是我觉得，因为其实，在跟三位讲者在访问的时候，其实也都有问到这个问题，但我没有写进去访问当中。其实，之所以为什么我们这一 part 会邀请这三位漫画家来分享的原因是，因为他们都很积极的在画社会议题或是政治议题，甚至是不避讳的去谈论政治上的议题。这在很多的不管图文作家或是漫画家来讲，非常难得的是刚的原因。刚刚 Nagi 已经讲了，因为谈这些东西，其实反而是自己是受伤的，
但他们宁可就是坚持自己的理念去画这些东西，因为他们有他们想要传达的东西。所以你说他们有没有吃亏，他们有没有受伤，他们有付出代价，我相信他们都已经付出代价了，但是他们仍然坚持着继续做，而且做到现在做出了成绩，这是我们邀请他们来的理由，也是各位今天会坐在这边听的理由，你们说对不对？好，那刚刚还有一个问题对不对？那请好，那个三位漫画家，等一下任何一位回答都可以。然后我主要想要询问的是，那个你们的漫画其实都还蛮有趣的，然后可是引发你们作画的动机却都是，不管是生活上的、家族背景、历史的，或者是学运中的负向的经验，然后才引发了这个作画的动机。那我想要询问一下，那你们是怎么样让你的漫画是不是走向单纯的只是反对偏激的批评，而是让人看到还有趣的，那你们是怎么把这个想法去融入一些笑点去做到的？那不管三位哪一位回答都可以，谢谢。有没有就是回答随便那个，因为我的画图的那个故事的风格就是少女漫画风，所以就是跟我要讲的事情是那种坚硬的，然后大家都不敢谈的，是很大的反差，我就是反差萌，所以我只要继续画这个题材，就是一个软化这个议题，跟那个就是把我这个立场，就是鲜明的立场，就是至少看起来就是比较柔和的，对，就是我一直想做的事情，对，我就一直在努力往就是让人家不要那么觉得这么激烈的方向做，对，谢谢。那我的做法是，因为我以前是就是在职场里面是在做动画，那公司也就是走所谓的说啊，我们要做台湾的那个文创，虽然说这个词现在很臭啊，就是公司那时候公司的老板说啊，我们要来搞文创，自己也是学啊，就学去看一些。像是好莱坞的那种书教你怎么写剧本啊什么的，当然那是一些规模比较大的东西，那你现在套用在图文这种比较这种创作门槛比较低的东西，你要发想的东西其实就比较少，它其实还是我拿掉严肃的议题不论的话，它其实还是在训练你自己说故事的功力啊，就是你像我以前也不是画政治议题嘛，我以前也是画一些生活一些男女小情小爱啊，或者是一些社会的一些那个小讽刺的东西。对，那这个东西其实我很难讲啊，就是它这个东西你怎么去把严肃的东西转化成好笑的东西，它其实我到现在都还是不断在学习，还在磨练。我的话就像是我刚刚被蔡英文拖下水，在 FF 我跟他公开说的一句话就是可爱就是正义，我觉得日本的卖萌文化既然这么兴盛，那他一定是有商机的，有商机就有目光，你要用比较理性的眼光去分析你的议题该怎么操作，那你自然而然就会用萌跟有趣还有可爱去包装你的议题，让它变得更软化，更能够深入到每个非同温层里面。好，那这边真的非常谢谢三位讲者，而且其实之所以真的邀请这三个讲者来的原因，就是因为我觉得卧草有一个很重要的理念，就是我们希望降低公民去了解这些复杂的政治议题的门槛，而这三位讲者事实上都用漫画或用这些趣味的方式去呈现，然后去真的能够达成一个降低门槛，让更多人来去关心这些重要议题，我觉得这是最难得的事情，也是今天我们一定特别要请他们来分享原因。我们再给台上三位讲者一个热烈的掌声，好不好？同时，我觉得要给旁边另外一位成人版小智一个掌声，好不好？因为他其实也是一个去政治的一个代表，去是趣味的去，对不对？用趣味的方式去谈政治议题的代表。那我们真的非常谢谢三位以及小智，谢谢。
那提醒一下，就是还没有退保证金的朋友，记得我们要去那个楼梯口的那个柜台退保证金。如果你没有付保证金，就不用退。但如果你有付保证金还没有退的，记得到楼梯口。对，那我们还要记得，就是我们在等一下黑客松发表之后，有一个简短的闪电秀的一个发表。就大家如果对一些国会开放的专案有兴趣，或是想要今天的心得，大概三分钟的时间，然后我们可以到台前的这个。在我们大家的右手边有个那个登记表带，可以上来登记发言。好，那因为今天时间真的非常有限，我们今天现在进入下一个阶段，就是黑客松的发表。那黑客松发表是指，因为我们在上个礼拜六的时候，我们有邀请了大概五六十位的朋友来到一样在立法院，我们在一楼的地方，我们进行了黑客松，就是一个协作讨论发想的一个过程。那其实产生了非常有趣、非常多有趣的东西。现在请第一个是我们国军来报告这个。专案正好就是早上的时候，其实那个立法院秘书长有特别提到，我们如何来增加的所谓的让那个台湾就是加入了国际。OK， 那等一下请国军好好报告一下，这第一个，大家掌声鼓励一下。好，那我也要瞬间转换身份，那我今天是第一个报告者，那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我们做的 Legislative Openness Data Explorer， 那简单来讲，它就是国会一个开放资讯的资料浏览器。那为什么会有这个东西呢？首先跟大家介绍一个脉络，就是其实在各国的国际社会上，他们各国对于国会开放的要求都蛮高的，所以因此有一个国际组织，他们就是去开了一个平台，让大家一起来把他们自己各去让大家去灌，就是自己国会的开放程度。所以有些是由公民团体来上传资料，有些是由他们自己的国会来上传资料。那他们其实要做的东西很简单，他们其实就是让，他们就是由群众自己来上传资料，不管是刚刚提到的是国会的官方，或者是个人公民团体都行，或者而且这是主要是现在已经有31个国家的国会有上传这些资料了。那我们可以，抱歉，可以帮我点一下这个标题吗？点一下这个标题。